好，马上就要来关注呢，目前凤凰台风的一个最新动态。好，其实呢，现在呢，台风的结构是逐渐的转差，那朝着台湾的西南海域来接近。虽然呢，它有减弱，但是呢，其实它对我们的近海来说，还是会有带来威胁，一定要多加的留意。那么呢，最快在今天下午5点呢，好，气象署预估呢，它就会从屏东的这个地方呢来登陆，好，接近到恒春半岛的这一带来登陆。而登陆之后呢，它预期呢就会很快的减弱成一个热带性低气压，或者是呢变相的转为叫做温带气旋。那如果呢它登陆，会是台湾史上第2个在11月登陆台湾的台风，上一个呢是在1967年的吉达台风。那如果这一次呢凤凰也这个登陆的话，那是睽违了58年后，在11月有登陆台湾的台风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现在目前的动态位置。目前呢是在鹅銮鼻的西南方的170公里处，那么它前进的方向呢，每小时10公里呢是往北北东的方向在进行。近中心的最大风速呢，每秒是来到了23公尺，相当于9级风。瞬间最大阵风是每秒30公尺哦，相当于有11级风。那么7级风的平均暴风半径呢是维持在180公里。其实呢，它的暴风半径呢，在这个昨天晚上，跟现在来比的话，有稍微的缩小一点点了。那我们看到，可是路径的范围呢？好，你看到包括云林以南，以及呢南投，还有花莲、台东、恒春半岛跟澎湖，都还是涵盖在这个路径的范围。那至于海警的部分呢，针对了台湾海峡，还有台湾东北部、东南部的海面，以及巴士海峡跟东沙岛海面，都是发布了海上台风警报。所以呢，在这里作业航行的船只务必要多加的留意。紧接着，我们从路径图呢，我们带大家来关注。好，其实呢，这个凤凰呢这样子的一个路径哦，跟过去呢预测路径相比，现在呢它的路径呢略微的往南下修，往南调整一些些。尤其呢，它的这个登陆的范围呢，好可能会往这个恒春的方向，好，屏东恒春方向来这边移动。那么登陆之后呢，它紧接着呢就会往东移，往东移呢快速减弱。可能呢会转为成热带性的低气压或者是温带气旋，预估呢最快在今天下午大概5点哦到傍晚之间呢会接近到屏东的这一带的陆地。那么晚上到深夜呢，好，这段时间呢会从台东到屏东的这个地方这个交界处呢来出海，预计在明天就有机会来解除海上跟陆上的台风警报。那么来看到从雷达回波，虽然我们刚刚已经说了这个台风的结构已经逐渐变得比较差，但是呢，它的外围云系呢，其实还是一波波的带进来，一波波的往北来移动。所以呢，其实对于中南部来说，还是会带来一些零星的降雨。那么来看到今天呢，花东的这个回波不大，不过呢，你看到强回波的部分，就是偏向黄色啦、橘色的部分，还是会滞留在这个地形的附近。所以呢，这个东北季风加上呢台风外围的环流产生的共伴效应，也会呢为这些地方带来一些明显的雨势。所以今天降雨的地方呢，主要呢还是会在基隆北海岸，还有在花东地区也会有显著的降雨。那么至于中南部来说，随着台风的靠近，也会有零星的雨势。好，那其实呢，在今天来说，在这个宜兰还有在新北来讲，降雨已经趋缓了。不过你看到呢，在这个累积雨量的方面呢，这个呢是从11月10号的凌晨12点累积到今天的凌晨12点，2天之内降下的一个雨量。那么第一名呢就在宜兰的东澳，好，这个达到了1061.5毫米。那另外呢，在宜兰的东山也有967毫米，至于在苏澳也有774.5毫米的一个累积雨量。那紧接着呢，包括新北的瑞芳、万里跟贡寮也都有600-700毫米以上的降雨，所以你看到呢，在这2天来讲呢，降雨集中在的是花东地区以及在东北角的基隆北海岸的部分，还有宜兰地区的下雨。那么看到宜兰呢，甚至呢淹水出现了1层楼高，好，那带来了一些灾情。好，我们来关注到气象署呢，在今天呢，针对了这些地方来发布了豪雨跟大雨特报。首先呢，豪雨的部分会针对的是基隆北海岸、台北市的山区跟屏东的山区，以及呢包括呢宜兰还有花东地区的山区部分。那么至于大雨呢，包括台北、新北、桃园、高雄、屏东以及恒春半岛，那么还有花莲跟台东的平地、
兰屿、绿岛跟澎湖都有可能会降下大雨。好，我们再从这个未来的一个定量降水的降雨趋势带大家来关注。其实呢，在今天白天到晚间呢，受到东南风影响之下，那花东地区还是有一波波的降雨的。而在基隆北海岸、新北跟台北的山区，也是要留意有比较强劲的雨势。至于中南部呢，随着台风逐渐的靠近，那么降雨的情况也会逐渐的增多。而在今天晚间到明天的清晨，这时候呢，台风是已经在台湾的陆地慢慢的往东来移动了。那么在迎风面的基隆北海岸呢，雨势上跟白天相比有增多的趋势。而在苗栗以北的平原地方，也是有一波增强雨势的。至于中南部，要视台风接近的强度而定，所以雨势上呢是有一些不确定性的。不过呢，其实在今天晚间是会有一波增强的雨势，而到了明天礼拜四呢，台风已经很快的往东北的方向快速的远离出海，甚至会减弱成一个热带性低气压或是温带气旋。所以呢，台湾附近的风场呢受到了下一波的东北季风影响，加上因为台风远离有残存的水汽，所以呢，在明天来说，北台湾地区有这个大台北还有宜兰呢也会有明显的降雨。不过呢，到晚间是有稍稍的趋缓，但还是受到东北季风影响，所以呢，降雨的地方还是集中在北部跟东北角的部分。那么除了雨势之外，我们带大家来掌握到的是风力的部分。好，其实呢，在风力来说呢，整个嘉义以南，还有这个台南、高雄、屏东，风力会持续的增强，尤其呢，阵风有机会来到9到11级的强阵风。因此，气象署也针对了包括高雄、屏东跟澎湖，发布了橙色灯号，好，表示呢会来到最大可能11级的强阵风，提醒大家要多加的注意，包括可能容易的散落物啦，好，还有广告等等都要绑紧才行。而在下午之后呢，其实整个台南、高雄、屏东地区，随着台风的接近，还有偏东南风影响之下，内陆也会出现8到9级的阵风。最后的小叮咛，我们来提醒一下大家，今天呢主要的降雨热区包括呢是在基隆北海岸、大台北地区，还有东半部也会强降雨。那么甚至中南部地区，随着台风的靠近，也会有零星的雨势。另外要特别注意的就是沿海会有这个巨浪以及强阵风，台湾周遭的海域呢可能会出现3到5米的大浪。至于南部恒春半岛还有澎湖、马祖会有5到6米的巨浪。那甚至呢，沿海会有这个9到11级的强阵风出现。提醒大家，在台风呢目前都还没有登陆，甚至还没有远离的情况之下呢，务必要多加的注意。以上的台风的最新动态，提供给大家来做一个参考。10公里的海面上，过去一段时间台风的强度还是有持续减弱，暴风半径也有缩减的趋势。不过今天到今天晚间左右，是这个台风逐渐接近台湾南段陆地的过程，还是要提醒大家稍加留意。而这个台风其实未来还是有持续减弱或是暴风范围缩小的趋势。那这样子台风的强度呢，未来也有机会逐渐减弱为热带性低气压，还是要注意它这样子强度的变化。我们先来看到目前台风的现况，这是台风目前所在的位置。那目前它的强度呢，近中心的最大风速从过去的23公尺每秒减弱到目前呢是每秒20公尺。七级风的暴风范围也从原先的180公里减弱缩小为150公里。那但是还是对我们的近海以及陆上造成威胁。我们目前海上的警戒区域包含了台湾的东北部海面、东南部海面、巴士海峡、台湾海峡以及东沙岛海面。至于陆上的部分，由于它的暴风范围已经缩减了，所以说呢，目前在云林还有澎湖已经脱离这样子暴风圈的范围。那我们来看到陆警的区域，大致上包含了嘉义以南、还有南投以及花东地区。至于在海上的范围，刚才所提到的，在台湾周边的南边这边的海域都还是警戒的范围，提醒海上的作业船只一定要严加戒备，路上的朋友也要多加小心这种台风所造成的风以及雨的影响。我们看到台风它未来的潜势预测。未来其实台风会逐渐的往东北东的方向移动，比较接近到台湾恒春半岛的这一带。大约到了今天晚间左右，就会比较登陆到恒春半岛的南段这一带，并且往东北方向移动。不过在这段过程当中，台风的强度还是有持续减弱的趋势。我们也不排除它会比较提早一些减弱成热带性低气压。那么到时候的话，其实我们刚才也从动态上面看到，它未来这样子移动之后，随着它逐渐
减弱，这样子7级风的暴风范围也就会消失。那也就是说，对于整体的陆地以及海上的威胁都是比较减小了。那我们从整个卫星云图上面也可以看到，台风它的强度减弱，主要也可以从云型上面发现它的云型上面是一个高低层分离的情形。这个是可见光的卫星云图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是低层的环流，其实中心还是比较明显，但是它比较旺盛的对流都比较偏向在西北边这一侧了。从色调强化的卫星云图就可以看到，对流区跟底层的环流区其实是比较高低层分离的，这样子的结构是比较差。那未来它逐渐往东北方向移动的过程当中，还是有持续减弱的趋势。不过我们来看到目前整体降雨的情形，其实台风的外围环流这种东南风的影响之下，我们在花东这一带，今天清晨到目前为止，整体的雨势上面又在逐渐的增大了。随着它逐渐的往北移动，在风向还没有改变的情形之下，这种东南风持续还是会为花东地区带来比较明显的降雨。而至于在基隆北海岸，清晨到上午左右还是有一波比较明显的雨势。不过现在呢，随着整个福和区逐渐的减弱，雨势上面也有略微减小的趋势。至于中南部，其实主要是受到这种中高层云系的影响，所以雨量上面的累积并不是特别的明显。我们从雨量观测图上可以看到，这个是今天到目前为止的累积雨量图。那在基隆北海岸这一带的降雨呢，有逐渐减缓的趋势。不过刚才提到，我们目前转成东南风的情形之下，在东南部这一带，尤其是东南风对着山区这样子吹拂之下，有一些比较显著的降雨，所以在山区的雨势上面累积的比较快速一些，平地也有一些间歇的雨势。那至于中南部的话，其实在降雨上面，平地并不是说到特别显著的降雨，不过就是一个比较阴雨的天气。至于从过去一天到目前为止的累积雨量，我们也可以看到，大致上在过去一天其实是受到东北季风跟台风外围环流的共伴影响，所以我们的大台北还有东半部的雨势比较明显。那这样累积起来，最大在宜兰县有来到800毫米以上，而至于在基隆北海岸这一带，像是新北市有到554毫米，然后在基隆县还有台北市的山区也有300毫米以上的雨势。目前累积雨量开始逐渐增加的台东县是过去到目前为止是200多毫米以上。那至于在未来的降雨趋势上面呢，我们可以看到，在今天白天，花东地区还是一个比较降雨的热区。那至于在北宜这一带，还是会有一些间歇的降雨出现。至于中南部，随着台风的环流逐渐的接近，或者是说一波波影响的这个时间比较密集的情形之下，降雨有稍微增多的趋势，包含澎湖也是这样子的情形。那到了今天晚间左右，整体的风场上面，随着台风往台湾陆地附近移动，在东半部会转成偏南风，所以这种比较偏向对着地形的这个风向就已经改变了。花东的雨势有略微减缓，但还是有一波降雨。而随着环境上面转成偏北风，在北部、东北部一带的雨势上面又在逐渐的增多。中南部则是要视台风到时候的强度而定，还是也有可能出现一波降雨。至于在周四这段期间，白天到晚上，台湾附近是转成一个比较偏北风的环境，后续转成东北风。那我们后续呢，受到东北季风的影响之下，在北部宜兰这一带还是持续有一些降雨。不过雨势上面在白天是属于台风或是热带性低气压逐渐远离的过程，降雨是比较多的情形。到了晚间之后呢，主要是迎风面这一带还是持续的有一些下雨，其他各地主要都转成一个比较偏向多云到晴的这样的天气。至于在风力的预报趋势上面呢，我们也可以看到沿海还是要特别留意，可能会有9到11级的强阵风，主要是受到前期东北风的影响，以及台风逐渐来到台湾陆地上空之后，风场上面在花东这一带转成偏南风，沿海的风势上面有稍微增大一些。而在北方这边呢，主要还是一个比较偏北风的环境。我们也可以看到，在周四的一整天，这种偏北风再度的转回东北风之后，我们沿海的台湾海峡这一带的风势上面还是比较偏强，尤其像是在台中附近的这种沿海地区，其实它部分的阵风可以来到11级左右，也就是说在今天到明天左右，这样子沿海的强风还是持续的影响，还是要提醒大家多加留意风力的部分。那至于在我们在
降雨的部分，其实我们还是有持续发布豪雨特报，所以目前在基隆北海岸、还有大台北山区跟宜兰地区是属于豪雨，而在花莲、台东以及屏东的山区也是属于豪雨等级的降雨。至于在桃园以北跟花东的平地，还有高雄、屏东地区以及澎湖，目前是大雨等级的降雨。提醒大家，过去一段时间的下雨是比较连续的，所以还是要留意坍方落石或是土石流的情形，低洼地区也要慎防积淹水。至于在未来一周的天气，我们后续的天气状况这边也补充为大家说明一下。在今天整个大台北东半部的雨势比较显著一些，而到了周四、周五左右，主要是偏北风在受到东北季风的影响，所以在我们基隆北海岸、大台北地区，还有在宜兰的山区部分，雨势上面也都是比较明显的。不过其他各地大致会逐渐转为多云到晴的天气。在周六、周日这段期间，东北季风减弱，所以整体的降雨都比较减缓一些。不过迎风面还是会有一些断断续续的阵雨。至于在下周1、2左右会受到下一波的东北季风影响，这一波的东北季风风力不仅增强，而且会有一些比较明显的冷空气影响，所以届时气温上面也会比较明显的下降。所以迎风面的降雨增多，各地早晚的气温也会更进一步的下降，提醒大家留意这种温度上的变化。最后，我们总结提醒大家，今天的海面的风浪还有沿海的风也都比较偏大，海面的浪可以来到3到5米左右，提醒大家避免前往海边活动，也要尽量避免前往山区活动，以测安全。以上是今天上午的天气说明。